亲竟为了5两银子，把我嫁给出了名的克妻男。足足5两银子，这下咱们虎儿成亲的聘礼总算是有着落了。娘，表妹说了，没有5两银子她可不嫁。放心吧，乖儿子，娘这不是把你姐给卖了，哦不，嫁出去了吗？大妮，你莫要怪母亲。虎儿今年已经14，你表妹非得5两银的聘礼才肯嫁呀。季家那可是出了5两银的，你过去就算是被煞神克死，也得死在季家，别给家里惹晦气，听见没？听见了，娘。驾，大马跑喽！爹爹快跑！大妮以后长大了，爹爹定要为你找个身强体壮的好夫婿，护你一辈子。他早就忘了吧？赶紧穿上吧，这可是我特意扯了红布给你新做的。娘，这棉袄里怎么嫌弃啊？家里哪有那么多闲钱买新棉花？给你塞点芦花撑撑场面就行了。外面看着厚实，谁知道里面是什么？芦花在这滴水成冰的寒冬里，穿着芦花棉袄是会冻死人的。到了季家机灵点，别让人看出破绽，更别想跑回来哭穷。季松竹克死了2个未婚妻，你是去冲媒的，就当是替你弟弟还债了。知道了，娘。收拾利索点儿，你爹套好牛车了。如果牛角滑一下，我是不是就会跌进去？这样就能结束我这短暂又辛苦的一生了吧？总算把你全头全尾的送到了。哎呀，可算是到了。这就是我那背着克妻恶名的夫君吗？他长得真好看，眼神也很干净。岳父大人，风雪路遥，一路辛苦了，我来赶车吧，前面就是家了。哎，好好。这孩子自小读书，没做过农活，连牛都不听他的。让岳父见笑了。老黄认生，还是我来吧。外面风大，拿袖子挡挡脸，马上就进屋了。屋里烧了炕。来来来，外面冻坏了吧？快喝点热乎的。这鸡腿，自打弟弟出生后，我就再也不曾见过，更别说吃到了。夫君，你吃。亲家母，大妮自小在家里干粗活，能吃苦的，不用太娇惯她。我已经吃过了，你太瘦了，你吃。吃吧吃吧，锅里还有呢。到了咱们家，还能缺了你一口吃的？原来这就是被人疼爱的滋味。亲家公，这天寒地冻的，路不好走，干脆就在家里住一晚，明日再回吧。不了，家里还一摊子事儿呢，离了人不行，我得赶紧走。那行，这包煮熟的鸡蛋你拿着，带回去给家里的孩子们舔舔嘴。这都不好意思，那我就收下了。大妮儿，不用送了，往后这就是你的家了，别惦记娘家，好好孝顺婆母，伺候男人，知道吗？嗯。爹。大妮儿，拿着吧，别跟你母亲说。爹，回去吧，外头冷。完了，被发现了。那些看着厚重的棉花被里缝的全是不值钱的芦花，婆母一定觉得我们在骗婚，一定觉得我是个累赘，一定会把我赶出去的。你，哎呦，我的老天爷！你这孩子哪有要你一个刚进门的新媳妇儿顶着风雪在冰水里洗碗的道理？娘，我能干的，我在家天天干这些活，那些嫁妆
嫁妆怎么了？人全头全尾到了就行。唉，作孽呀！这么好的闺女，怎么下得去手？快，别沾水了，进屋陪松竹去吧，这儿有我呢。你洗好了？那一页书，他看了一整个下午，连翻都没翻过。今儿个是你们的大喜日子，这红烛可不能少。松竹命不好，克妻的名声在外，这婚事也不敢大张旗鼓的办，委屈你了，大妮。娘，我不委屈的，一点都不委屈。好孩子，行了，娘不打扰你们了，早点歇着。夫君，夜深了，还不睡吗？这就睡了，这就睡了。不能吹。怎么了？村里的老人家说过，洞房里的红烛不能吹，吹了就没法一起到白头了。与我共白头，大妮，你可是外头的人都是怎么议论我的？我这人肩不能挑，手不能提，读了这么多年的书，却一直考不中，恐怕委屈了你。我来之前，乡亲们都跟我说过你的事儿。季家那小子聪明绝顶，12岁就考中了童商，可谁知道那是他这辈子最风光的时候。8年了，每次考完大家都觉得他写的文章最好，可一放榜就是没他的名字。不仅科举不顺，还克妻呢。前2任娘子都在新婚前3天疾病死了，他就是个扫把星转世。若非背负着这样的恶名，以他的家境和相貌，怎么可能轮得上我这个连5两银子都不值的村姑？我觉得你很好，婆母也很好，有热乎乎的饭菜，有不嫌弃我的人，能嫁给你，我一点都不委屈。就是我不识字，什么都不懂，长得也不好看，不知夫君是不是嫌弃我？我怎么会嫌弃你？大妮儿，咱们从前见过的，你忘了吗？原来是你。那日我拿着家里的30个鸡蛋去集市售卖，换了些铜板，回来时却遇到暴雨，幸得路过的好心农妇随手折了片大荷叶给了我。我自幼吃苦长大的，这点风雨根本不叫事儿。姑娘，你这如何使得？你拿着护书吧，书金贵，淋坏了可惜。那日冒雨送我荷叶的姑娘，竟是你？是我。娇娇，你不仅是我的心腹，更是我的恩人。我季松竹何德何能，竟能娶你为妻？松竹，别说傻话，能嫁来季家，才是我天大的福气。夜深了，被窝我已经暖好了，书明日再看吧。松竹，你做什么？当心着凉。无妨，我不冷。没想到他瞧着瘦，力气倒也不小，事后还如此体贴入微。于我而言，这就是神仙夫君金玉良缘，哪怕是用5两银子买来的，我也认了。这辈子我跟定他。从前只在书里读过，今日方知，书里说的温香软玉，原是如此滋。你堂堂一个读书人，怎么也说这种混话打趣人？季兄，这块好墨送你，祝你这次高中。啊去！啊去！什么怪味？拿走，拿走！10年寒窗，为何又落榜了？我到底做错了什么？不要扔他的卷子！
娇娇，你怎么了？可是我方才弄疼你了。乖，不必害怕，是我不好，我不闹你了。快闭上眼睛睡吧。那些奇怪的画面到底是怎么回事？难道这就是他被骂扫把星连续8年落榜的真正原因？是有人在暗算他？娘，娇娇她不会有事吧？这都日上3竿了，怎的还没醒？我去唤她一声。叫醒她做甚？新媳妇多睡会儿怎么了？还不是你昨晚不知轻重。唉，娇娇那亲娘就跟后母似的，心狠手黑，在娘家太搓磨她了。到了咱们家，你就让她好好睡睡，把以前缺的觉都补回来。儿子知错，都听娘的。好暖和，这是我睡过最安稳的一觉。哎呀，睡过头了！新媳妇进门第1天怎么能赖床？婆婆肯定要骂我了。若是累，再多睡会儿。娘特意交代了，不准吵你。不累的，我经常下地干农活，身体好着呢。我这就去帮婆母干活。娘，我来洗。这井水凉，我皮糙肉厚，不怕冷。去，谁让你碰冷水了？边待着去！你看看你这双手，肿得跟萝卜似的，哪里像个18岁大姑娘的手？再不养养，这冻疮就好不了了。一到晚上，非得挠心挠肺的痒不可。以后家里的冷水活，你不许碰。从来没有人这么毫无保留地心疼过我。这就是我的家，有热炕，有温水，有心疼我的家人。入睡前，他照往会亲一亲我，而那些原本残缺细碎的画面，也在这半个月里，日复一日地被补充完整。徐老，您没事吧？这卷子……我终于彻底看清了，那个一次次暗算松竹的人叫周礼，而那个被劣质莫定熏的打喷嚏的院卷官是徐老。娇娇，你总算胖了些，刚来时瘦骨嶙峋的，抱在怀里都硌人。如此半月好吃好喝，婆婆不让干重活，我感觉之前的衣物竟穿着有点紧了。2月底，天气还很严寒，松竹马上又要去参加院试了，这是他第9次下场。松竹，你自幼聪慧，12岁就考上童生，书本里的文章几乎过目不忘。唉，若是这一次还是考不上，那便是命，咱们认命。往后你就与娇娇安安稳稳的好好过日子，再也不去受那份罪了。儿子明白。不能让他再去白白送死。松竹明明有满腹才华，凭什么要被小人毁了一生？我必须说出来。松竹，你是不是有个同窗，唤作周礼？他家是不是开了一个笔墨铺子？你如何得知？你从未去过府学，更不可能认识周礼。那个周礼的主考官可是姓徐。你还知道徐教育？娇娇，你到底听谁说的？我不认识他们，就是脑子里突然闪现一些画面。我看到了周礼送你一块有问题的墨，我看到徐教义一闻到那墨香就狂打喷嚏，连看都没看就把你的卷子扔进了落榜堆。荒唐！鬼神奇幻之说，圣人皆云：子不语怪力乱神。你给我闭嘴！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这是老天爷在借娇娇的嘴帮你，你万万要防着那个阴险小人。从今日起，绝不可再用那个周礼所赠的任何物件。你的饭食我也为你准备好带去，
考前这几天你就闭门不出，谁来也别见。儿子谨遵母亲教诲，绝不让小人得逞。母亲，您真的信我说的那些胡话？您不觉得我是个疯子，或者是扫把星吗？傻孩子，当然信你。咱们是一家人，你还能害松竹不成？娘，我碰到小豹，看到他发高热不治身亡的画面了，带他去看大夫吧。死丫头，满嘴喷粪，乱说什么！你这个扫把星灾星，是你咒死了小豹，我打死你！后来他再也不让我碰小虎，我也自然没遇见过什么。直到今天，我才终于明白，我的能力不是诅咒，而是为了守护真正爱我、信任我的家人。哟，这不是季老五吗？又去州里考试啊？这次去一定能考个秀才老爷回来吧？季武啊，你这人吧，空有文曲星的才，就是没有文曲星的命。听婶子一句劝，趁早认命，回家好好种地吧，别白瞎盘钱。怎么着？一大清早就吃顶了，撑得慌是吧？不就是当初想把你家那胖闺女塞给我家儿，我家儿看不上吗？到现在还憋着这口气呢。你那胖闺女脾气大，秉性差，瞧瞧我家这水灵灵的儿媳妇儿，温婉贤惠，谁见了不说声好？呸！得意个什么劲儿？你儿子去考100次，也就是个种田的命，你孙子以后也只能在泥地里刨食。夫君，莫听旁人闲言碎语，这次你一定能中。好，夫君定让你当上秀才娘子，绝不食言。我的亲娘嘞，季家这小子长得是真俊啊！长得好看有甚用？哈，这辈子就没有秀才命，这次肯定又是一场空，会溜溜滚回来。就是早点认命，乖乖种地。现在孩子都会打酱油了。放你娘的连环狗臭屁！你们这群长舌妇，今天老娘撕烂你们的嘴！哟，这不是秀才娘子吗？去地里拔草啊？什么秀才娘子，八字还没一撇呢，我看八成又要落榜喽。没人相信夫君能突破衰运，整个村子除了我和婆母，人人都在等看他的笑话，但他一定能行。等待的日子真是漫长，我掰着指头算，昨日应该就放榜了，也不知夫君到底结果如何。娇娇，别晃悠了，晃得娘眼晕。松竹那小子从小就有主意，咱们在家安心等着便是。季武回来了，季武回来了！怎的这般快？按脚程，若是看完了榜再回来，怎么也得后天啊。走，快去看看。有事啊！夫君，夫君，你怎么瘦成这样了？安全回来就好，人回来就好。哟，瞧瞧这副短命鬼的德行，回来的这么快，这一次不会是连考试都没赶上，半道上就病退了吧？大家伙瞧瞧，我就说他没有文曲星的命，去的时候好好的，回来跟个鬼似的。儿啊，你老实跟娘说，到底如何？考上了吗？昨日才放榜，他今日就回来了，
哪能这么快？这一次怕是都没考完吧？不管怎样，我都相信他。瞧瞧这瘦的，莫不是生了一场大病？无碍的，咱们下回再考。你才20呢。考上了。老乡亲们惦记，这回在下考上了。真考上了？莫不是骗人的吧？季秀才，季秀才，季秀才归家心切，倒是把包袱忘在马车上了。这是县尉老爷身边的随从。季秀才，5日后我家老爷请您过府小酌，您可别忘了。多谢各路神仙，多谢祖宗保佑，我儿出息了。樊大哥还跑一趟，乡里泥重，大哥拿这个去刷刷鞋。多谢秀才娘子。秀才老爷，您累了吧？快回家歇着。秀才老爷真是咱们村的骄傲啊！还真是撞狗屎运。闭嘴！你个什么都不懂的婆娘！20岁的秀才，咱们全县1只手都数得开。真的成秀才娘子了。娇娇，你怎的像是有心事？我怕当不起这个秀才娘子，我就是个寻常村妇，无才，怎么配得上她？你当不得，那谁还当得？哪怕公主都比不得你规避灾祸。你万万不可因为中了秀才就生出别的心思，我1万个不许！娘，我不会的。糟糠之妻不下堂，何况我的娇娇还好看着呢。这人中了个秀才，嘴里跟抹了蜜似的。宋主，快跟娘说说，院试的时候到底咋回事儿？我听了你们的，并未使用这块墨。等等，这墨里有一股淡淡的花香。你们等等，我去叫翠花过来。好你个五娘子，夫婿考上秀才就把这墨弄上花枝戏弄我呢。果然如此，州里的主考官和翠花有一样的毛病，闻不得花香。若是用了这墨，阅卷官一碰试卷就涕泪齐下，纵有满腹才华，也只能落榜。真是好歹毒的心思，那畜生安敢如此害我儿！季兄在家吗？我这就去拿菜刀剁了这王八羔子！母亲息怒，我来处理。周兄，门没栓，进来说吧。家里没有热茶了，周公子将就喝吧。无妨，弟妹看着气色不错。周礼，这块墨你可还认得？这不是我送季兄的那块京城好墨吗？季兄何意？主考官对花粉过敏，沾便便涕泪横流。你在这墨中掺了极难察觉的花枝，若我用了，试卷必毁无疑。我视你如兄弟，你为何如此歹毒？兄弟，谁要跟你做兄弟？我们自幼拜在同一个先生门下，凭什么你总是过目不忘、聪慧过人，我却被骂蠢笨愚笨？我爹天天戳着我的脊梁骨说，你要有季家小子一半就好了。我也日日读书，我家从未闲暇，我也凭什么只考不上？既是好兄弟，就该一起进退。你中了秀才，我算什么？我早与你说过，你的天分不在读书，你是天生的商人。你偏执入魔，已无可救药。莫还你，你我自此恩断义绝。滚！季松竹，你装什么高尚？你个丧良心的畜生！老娘忍你很久了，滚！不然
狗！太便宜他了，他蹉跎了夫君你好些年。证据不足，若他拒不承认，仅凭一方墨，无法给他定罪。且若不是他当年作梗，我也不会娶到你。能与你成夫妻，我不愧。秀才已中，接下来便是要考举人，这可谓至关重要。中举后便拥有了做官资格。全国秀才那么多，3年一次的乡试，能中举人的却只有千数人。多少秀才苦读一辈子，最后白发苍苍，都无法中举。为了前程，你须得去州里学堂才好。可家中……我与婆母商议过，我们陪你一起去州里。当真？自然当真。娘，去州里的事儿，您看……我已经想好了，你们小两口去，我留在家里也不像话，一块儿走。那家里这些……放心，我2天的功夫就能交割清楚，带不走的鸡鸭鹅都送你外公外婆去。完事儿了。我们已经搬入州里2年了，还开了一家前店后家的豆腐铺。哎呦，这豆腐铺的味儿可真大。娇娇啊，2年不见，你怎么还是这副穷酸样，还在卖豆腐呢？买豆腐2文钱1斤，不买请让让，别挡着后面客人的道。我看你是嫉妒我吧？我嫁入商贾之家，吃香喝辣，这不，肚子里又怀上了一个金疙瘩。女人啊，长得再好看有什么用？不能生儿子，那就是一只不下蛋的母鸡。你嫁过来都2年了，肚皮还是一点动静都没有。我看季秀才怕是早就嫌弃你了吧？这位夫人，我们家娇娇长得好看，当然有用，至少夜里不用吹灯。哪像有些夫人，这尊容，夜里要是点了灯，怕是会把人吓出个好歹来吧？你竟敢骂我丑！我只是就事论事，夫人何必对号入座？娇娇，送客。你们给我等着！可能我真的辜负了松竹吧。夫君，母亲，大话虽然嘴碎，但话糙理不糙。我嫁入季家2年，却始终未能有孕。不孝有三，无后为大。夫君马上就要考举人了，身边总得有个贴心的人伺候。不如我们纳个妾吧。娇娇，以后这种话休要再提。我季松竹此生只认你这一个妻子，有没有孩子那是天意，我绝不会为了世俗眼光委屈你半分。娇娇啊，你别听外面那些碎嘴婆子瞎咧咧，什么不下蛋的母鸡，纯粹是放屁。我跟你说，我们乡下有个怪女子，前头嫁了3个男人都没生，村里人都骂她，结果你猜怎么着？她改嫁给村口的屠户，连生了4个大胖小子。你说这怪不怪？这就是命，命里有时终须有，命里无时莫强求，你就放宽心吧。啊，所以说啊，这生不出孩子，说不定是男人的问题。你要是真生不出来，那就是松竹这小子的种不行，怪不到你头上。咱们不稀罕什么3妻4妾，咱们季家就认你这一个好媳妇儿。正好我如今安心准备秋闱考试，这事儿又不许提了。娘子，为父反思了一下白天的事。反思什么？
一直怀不上，许是夫君努力不够。以后我得勤快点，娇娇受累了。哎呀，快放我下来，门还没锁严实呢。这人关起门就是另外一副嘴脸。娇娇，昨夜是不是没睡好？黑眼圈都快掉到下巴了。娘，我没事，就是心里总是不安定。考前一夜，松竹吻了我，我没预见到灾祸，可不知为何，心慌的厉害。娇娇莫怕，我定平安归来。伤风败俗，成何体统？没眼看，被这等杜甫缠着，季松竹这次相识也就是走个过场。娇娇，这么多人看着呢。有辱斯文，真有辱斯文，真有辱斯文啊！夫君，你听我说，号房横梁有断裂风险，千万避开老旧房檐。还有火盆，千万别让火盆打翻烧了卷子。好，我记在心里。都愣着干什么？还不赶快进去！看什么看？自家媳妇儿疼自家男人，天经地义。谁敢嚼舌，跟老娘撕了他的嘴！瞧，就是他。夫君赶考那天，当着几百号人的面扑上去亲，真不知羞耻。摊上这么个模样，季修才还怎么静心考试？哎呦，这集市味道可真冲！这不是娇娇吗？季秀才考完试了，你们还在卖豆腐呢。大花，你要买豆腐就排队，别挡了客人的道。拽什么拽？我刚出月子，又给我家老爷生了个大胖小子，哪像你，成亲3年连个蛋都下不出来。季秀才真是倒了8辈子霉，娶了你这个丧门星。生不出孩子是我心里的痛，你为何非要在伤口上撒盐？这位夫人，请你嘴巴放干净点。我说错了吗？你媳妇儿是不是怕你考上举人抛下她，所以故意在考场门口乱你心神？如今看来，她的奸计得逞了。我看你要如愿做一辈子秀才，她也就一辈子是个穷酸的秀才娘子了。我季松竹娶到娇娇，乃3生有幸，子嗣天定，功名在人。无论中与不中，她都是我此生唯一的正妻。倒是你，一身绫罗绸缎，掩不住内里粗鄙。慢走，不送。你等明天放榜，看你们还能不能硬气！夫君，谢谢你。傻瓜，明日放榜，定叫他们闭嘴。怎么还没来？这都快50了，张榜官怎么还没来？老天爷保佑，保佑我家松竹一定要榜上有名。大花昨天的话像毒蛇一样缠着我，若是夫君因为我考前乱他心神而落榜，我万死难辞其咎。娇娇，别急，迟早会知晓的。你倒是坐得住。张榜官到，仙人退避。
又没中，我已经考了10回了。夫君，你看得到吗？我们瞧不见字啊！让，前面的兄弟行行好。不急，如果是好名次，自然有人会报。解元是祭宗主，祭宗主，谁是祭宗主啊？解元第1名，我疑心自己是不是出现了幻觉？谁是祭宗主？天哪，天啊！竟然有人拿了榜首！解元在这儿呢，解元公在这里。娘，您看，那是松竹的名，排在第1个。娇娇儿，我这不是做梦吧？老季家祖坟冒青烟了啊！夫君，你真的是榜首。不是做梦，娘，娇娇，我确实是榜首。老天爷，我上辈子怕是天上的仙女吧？你竟如此眷顾我。哎呀，季兄，我就知道这解元非你莫属，季兄真乃神人。不知平日温书可有什么秘诀？秘诀谈不上，若说真有什么诀窍，那都要多亏我家贱内在考前当众给我鼓励，令我如沐春风，文思泉涌。各位同窗若想金榜题名，下次大考前不妨也让自家娘子试一试。惭愧至极啊！你瞎说什么大实话，羞死人了！走，娘子，回家庆祝。哎呦，我的娇娇真是个福星，心肝宝贝哟！自从你嫁进来，咱们家是步步高升。娘，是夫君自己用功。季举人，举人夫人。夫君，季举人和他夫人都是我同乡，咱们关系可好着呢。娇娇，我与你可是从小一起长大的手帕交，谁跟你手帕交？好大的脸！哟，不知是谁之前在村里到处乱嚼舌根，说我儿一辈子都只是个穷秀才，还说我儿媳不检点呢。不懂事的贱妇，怎么能如此冒犯举人大爷和夫人？平日里大花在我们跟前好生嘚瑟，说自己如何得宠，如今看来，人越是缺什么，越喜欢吹嘘什么。季老爷，小人名下有2个地段极好的商铺，想孝敬给老爷，就当是贺礼。无功不受禄，阁下的好意，季某心领了。商铺原样带回吧，请。这个举人娘子本是我的，那些店铺也该是我儿子的。连生2个儿子，夫君都未给我一点资产傍身，大半家产都在亡妻孩子名下。凭什么朱娇娇这个生不出孩子的贱人能当上举人娘子？总算赶走他们了。娇娇，你怎么样？哎呦，我的娇娇这是怎么了？快，娘给你拍拍背。娘，您先扶着娇娇去内室休息，我这就去请郎中来。快去！娇娇一向身体好，这是着了什么道了？这郎中怎么还不来呀？哎呦，我的娇娇受苦了！大夫，到底如何？我娘子可是病得很严重。恭喜举人老爷，贺喜举人老爷！
夫人这脉象滑如圆珠，是有喜了。有喜了，我要当祖母了。原来娘一直盼着当祖母，只是怕我多思多虑，才从未在我面前提过半句。宗主，你听到没有？我要抱孙子了。娇娇，你是我季宗主此生，更是唯一的妻子，更是我季家的福星。季解元，县令大人极为看重您的才华，千金琴棋书画样样精通，愿委屈进门做个平妻。这可是打着灯笼难找的美事啊！有了大人提携，您日后定能平步青云。烦请管家回禀大人，厚爱心领了。这解元郎可是贤妻？季某当初背负克妻之名，屡试不中，遭尽冷眼，跌入谷底时，是内子不嫌弃，陪我风雨同舟。如今内子已有身孕，我若在此时停妻娶平妻，或纳妾塞人，那我这10年寒窗读的圣贤书，岂不是全读到狗肚子里去了？解元郎真是重情重义，小人明白了。解元夫人，我明日就出阁了，求您大发慈悲，帮我梳几下头，让我沾沾您这旺夫的好福气吧。是啊，全县谁不知道，季解元当初屡试不中，一娶了娇娇你，立马高中解元，这福气满城找不出第二个。好，借你吉言，定祝你夫妻和美。哎呦呦呦，都往后退退，可别挤着我这宝贝大孙子。娇娇啊，娘当初第一眼瞧见你就知道你是个顶级的福气包。你看看我这大孙子，早不来晚不来，偏偏在外面那些牛鬼蛇神惦记我儿的时候来，这就是你的天赐护身符。娘，您怎么当众打趣我？我这哪是打趣，外头那些趋炎附势的，眼看我儿中了解元，就想尽办法往咱家塞人，甚至县令想把女儿塞进来做平妻，做他的春秋大梦。我季家这辈子只认朱娇娇这一个儿媳妇。季举人，恭喜恭喜，少年得志，前途无量啊！多谢王员外，季某敬你一杯。这不是林老吗？他可是退下来的大官，平日里深居简出，今日竟然亲自来了季家的大谢宴。恩师，您怎么亲自来了？学生本该登门拜谢的。你如今中举，老朽高兴，怎能不来讨一杯喜酒喝？林老先生，快请上座。好，好，你娶了个贤内助，如今又双喜临门，老朽心甚慰。宗主，你看看这个。这是给国子监祭酒大人的信。国子监祭酒当初与老朽师出同门，后来又一起教导长公主的郡主和郡王。你拿着老朽这封信去见他，想必他会给老朽几分薄面，收你入国子监读书。先生，国子监乃天下最高学府，学生出身寒微，何德何能受先生如此厚爱与青睐？快起来，孩子，老朽看懂过你从前的考卷，
你文采斐然，心思灵透，是个不可多得的好苗子。只是老朽当年故意压着你，不让你出头，是老朽这毛病误了你这么多年，老朽心中有愧呀。先生此言差矣，万般皆是天意。若无先生这些年的打磨与压制，学生恐也是少年意气，恃才傲物，早晚过刚一折。先生的苦心，学生铭记于心。说得好，说得不错，苦难与磨练亦是你往后仕途的底气。好了，时间也不早了，老朽就告辞了。娇娇，我决定了，等开春你生下孩儿，我们再启程去京城。这如何使得？眼看就要入冬了，越往北边天越寒，再过些日子大雪封路，你就去不成了。可是你如今怀着身孕，国子监再好，也比不上你和孩子的安危。京城路途遥远，山高水长，万一路上颠簸出了岔子，你要我如何原谅自己？夫君，林老说过，京城水深，早去摸清门套，对3年后的科考大有不益。若等到孩子半岁再走，要白白错磨多少时光？我宁愿晚上1年，也不愿你冒半点风险。夫君，我的身体底子好，绝不会有事。若你只身前去，我在乡里苦等消息，不知你冷暖凶险，我如何能安心养胎？我要陪着你，我们一家人生死都要在一起。宗主，你就依了娇娇吧，这丫头倔得很，偷偷找了镇上一个老大夫号脉了。苏举人放心，尊夫人身体康健，气血充盈，胎相十分稳固，只要路上车马慢些，多加注意保暖，应不会有差错的。你啊，总是这般为我着想。好，我们一家人一起去京城。风大了，上车吧。驾！苏举人一路平安。老爷、夫人，雪下大了，咱们得在天黑前赶到前头驿站。这北边的天怎的冷得这样快？才9月底，竟飘起雪来了。辛苦你了，娇娇。黑子赶车稳当，脚程虽慢了些，但胜在安全。再坚持坚持，快到了。若不是为了不耽误松竹的学业，咱们娇娇何苦受这份罪？娘，我不觉得苦，只要咱们一家人在一起，哪里都是家。老爷、夫人，咱们到了，这是京城啊！我的乖乖，这城墙怕是比咱们整个县城都要大上10倍不止啊！想不到我朱娇娇有生之年，竟也能来到这天子脚下，见识如此恢宏的气象。娇娇，从今日起，这里便是我们新的起点，我定会在这里为你腹中的孩儿挣出一个锦绣前程。苏老爷，老太爷早有吩咐，老奴已打扫妥当，被褥用玉皆是崭新，老爷夫人安心住下便是。这京城的宅子就是不一样，看着就透着书卷气。有劳老伯费心了。娇娇、娘，你们在家先安顿歇息，我这边拿着先生的信去国子监拜见祭酒大人。夫君去吧，莫要紧张，拿出你在乡里考举人时的气度来。家里有我呢。等我好消息。
有了林老的引荐信，松竹果然顺利入了学府。这天来给松竹送吃食物，却看见你这穷酸书生，别的本事没有，这字写的倒还算勉强过眼。这几句诗，本公子明日在世家聚会上便用了，定能拔得头筹。好端端的，哭什么？我看到你给别人代笔，你满腹才华，是连林老都称赞的奇才，怎能为了几两碎银，去给那些纨绔子弟做这等事？傻丫头，我当是什么事？我不过是帮他代笔写了几句诗，好叫他在世家的聚会上不丢颜面罢了。可是夫君你的才华根本不该用于此处，我恐此举堕了夫君的文人气节，也怕旁人知晓了，会嘲笑你，看不起你。娇娇，你记住，气节自在我心。我若坚守本心，那气节便永远不会丢；我若不守心，就算整日高谈阔论，也只是个空壳。京城太大了，居大不易。我知道你和母亲日日都在为生计忧心，连买菜都要精打细算。我不愿见你们为了我如此苛待自己。我是个男人，是我将你们带到这京城来的。作为丈夫，作为儿子，我自是要拼尽全力，让你们衣食无忧。这才是我松竹最大的责任。这京城真像是个吞金兽，咱们这才来了多久，带来的银钱就见底了。柴米油盐样样都贵得离谱，连喝口井水都要钱。娘，我今日去接夫君，看到他为了赚些碎银，竟放低身段去给那些纨绔子弟代笔写诗。什么？主儿去给人代笔？这可如何是好？之前我是担心，咱们若是再像在老家这样抛头露面去经商，难免会有损夫君的名声，影响他在国子监的学业。可如今他为了咱们去帮人舞文弄墨，一来浪费了读书的时间，二来也容易让人瞧不起。娘，咱们不能再这样下去了，还是得做点什么营生才好。我不同意，我堂堂7尺男儿，怎能让家中的母亲和怀孕的妻子抛头露面去受苦？夫君，可是你怕别人议论我与娘经商，丢了你的颜面？你胡说什么？什么颜面不颜面？我是怕你们太过劳累，你怀着身子，母亲也上了年纪，这京城的风霜，我怎么舍得让你们去扛？哎呀，你少在那儿给我咬文嚼字！我是做惯了粗活的，成天在这院子里闲着，骨头都要生锈了，那才叫难过呢。娘，您这脾气还是不减当年。这事儿就这么定了。娇娇，你说咱们做点什么好？京城这地界营生虽多，但那些金银玉器、绫罗绸缎，咱们自然是没有那么多本钱的。娘说的对，咱们只能做那些投入少又有自己特色的营生。有了，娇娇，你还记不记得每年过年我在村里熬的那锅羊肉汤？当时那香味飘的，半个村子的狗都要跟着叫唤。你们呢，既然决定了，若有什么粗活重活，可全得留给为夫来干。老板娘，结账，汤熬的地道，赏你们的，不用找了。哎呦，多谢贵人赏，贵人慢走，下次再来啊。2个月过去，我的肚子渐渐大了起来。娘，您猜这2个月，咱们除了买羊肉、柴火、香料这些本钱，一共赚了多少？多少？能有2两银子不？整整5两银子。这多亏了夫君，我本是个大字不识一个的农家女，这几年跟着他识字看书，如今竟也能丝毫无阻地看懂这复杂的账本了。娘，以后字里送字里收钱的活我来管，您再请个手脚麻利的小厮跑堂，您千万别累着自己。好好，咱们娇娇是个能干的福星。
竹儿，你快去歇会儿吧，这里有娘盯着呢。女人伤害都是这般过鬼门关的。不，我哪儿也不去，我要守着他。恭喜老爷，贺喜老夫人，是个白白胖胖的千金，母女平安。娇娇，娇娇，你受苦了。夫君是个女儿，你不想要个儿子吗？不，我不要儿子，我什么都不要，我只要你平安无事。这2日我真的是吓坏了。娇娇，你听好了，咱们以后再也不生孩子了，我绝不让你再受这份罪。得夫如此，我此生还有何求？2碗羊肉汤，客官慢用。娘，这得花不少钱吧？咱们平时那么节奢，整整8两银子呢。以前在乡下，这可是想都不敢想的数目。没想到咱们一家人在京都1年能挣上100来两银子。娇娇啊，哪怕松竹这次考不上，咱们拿着这些钱回乡，这辈子也能过上好日子了。呸！看我这张笨嘴，咱们松竹可是全省解元，他一定考得上。娘，您别急，松竹的才华咱们都知道，他定能得偿所愿的。看见没？那就是一省解元季松竹的住处。解元又如何？来了咱们京都，还不就是个泥腿子？乡下来的鸡头，到了京都也不过是凤尾罢了。咱们京都的高门大户，自幼饱读诗书，名家大儒指点。他一个寒门举子，资质寻常，想过科考中进士已是千难万难，更别提进头甲了，简直是难如登天！京都卧虎藏龙，松竹这几年素起夜寐，真的能安然走过那座千军万马的独木桥吗？夫君，夜深了，喝口汤歇息片刻吧。这几个月你都不曾有过片刻懈怠，身子会熬不住的。有娘子亲手熬的汤，为夫哪里会觉得累？寒门之路虽难，但我胸中自有丘壑。为了你，为了娘和福儿，我定要在这次科考中搏出一个前程来。松竹，我还是睡不着。这2日店里来往的客人都说，这次恩科主考官极为严苛，我着实没有把握。娇娇，尽人事听天命，我已将能读的书、能做的测印都烂熟于心，此时再担心亦是无用，不如早早睡去，养足精神，应对明日的考场。如果我现在亲亲他，是不是就能像以前那样，提前预知到明天的祸福？毫无警示，也许这就是最好的结果吧。季兄，你看那些世家公子，考篮里装的都是上等参片和子豪笔，咱们这些寒门子弟，光是站在这天子脚下，就觉得矮了半截啊！文章论高低，不问出身处。李兄，莫要妄自菲薄。这可是3年1回的独木桥，真的会如此平静吗？为何我的心跳得这么快？松竹，你等等！松竹，我心里还是很慌，我想再亲亲你，确保万一。可这里人太多了，同窗们都在看着，
若是被议论有伤风化，可怎么好？你是我季松竹明媒正娶的妻，便是天子当面陛下面前我也亲的，何惧他人议论？此子狂妄，竟敢通篇大论助战，不识时务，给本官直接罢黜，落榜。公主，我看到了，这次科考试卷有一题是问当前国局是助战还是主和。主考官是主和派，你答的仗战，考官大怒，你会因此直接落榜的。去岁东北敌进犯，朝廷有意将柔冯郡主送去议和，坊间传闻助战官员接连被贬，原来这都是真的。主和派已经掌控了朝野。后面的快点儿，时辰快到了。松竹，我求你了，你再给我一点时间，就一点。松竹，如今还来得及，一会儿你入考场拿到卷子，千万要顺着主考官的心意，你一定要写主和，只有这样你才能保住前程啊！娇娇，去岁北敌进犯，连下我大前3城，百姓流离失所，如今朝堂上竟要牺牲一名柔弱女子去换取所谓的国安，这不过是饮鸩还渴。你曾对我说，怕我在这名利场中剁了读书人的气节，助战便是我的气节，亦是我大前男儿的民族气节。娇娇，对不住，我读圣贤书，没法违背良心，这笔我不能改。此番你怕是当不上进士娘子了。夫妻同心，我敬的就是你这份宁拙不弯的坚守。你只管按你的心意去写，我和娘永远支持你。得妻如此，夫复何求？季兄啊，季兄，你这又是何苦呢？考完大家一通气才知道，那道国菜题9成多的考生都顺应朝局选了主和。听闻季兄你在卷子上洋洋划了数千文写的重战策论，哎，考官大人可是坚定的主和派，此番怕是要名落孙山了，真是可惜可惜呀！落榜就落榜，大不了咱们回乡下继续卖羊肉汤去。咱们松竹行得端坐得正，不差这一口饭吃。道不同不相为谋，季某求的是无愧于心，至于榜上有名与否，自有天定。两位慢走，不送。季兄，季兄还未起吗？快开门啊！季兄，季兄，今日可是放榜的大日子，你怎的还如此悠闲？快随我去看榜啊！去的晚了可挤不到好位置，什么都瞧不见了。李兄，我便不去了。那日答卷之事你也是知晓的，我逆了考官的意，左右也是中不了的，何必去人群中自寻烦恼？唉，季兄那篇助战策论确实冲动了些。既然如此，那我便先走一步了。捷报！捷报！恭喜季家公子季松竹高中会试第1名，会员公！
市第一。哟，这不是季大才子吗？怎么站这么远，不敢看榜啊？他那文章通篇助战，狂妄至极。如今朝局主和派当道，他这卷子怕是早被扔进废纸篓了。捷报！恭喜季松竹季老爷高中会试第1名，钦点会员。会员？怎么可能？助战的死卷子怎么会中第一？我的老天爷呀！咱们老季家祖上只出过童生，松竹居然考了全国第一！松竹，你做到了，你真的做到了，你的期间没有错，你赢了！爹爹棒，爹爹最棒！都是你娘亲的功劳。